据台湾媒体9月11日报道，台湾演员赵小乔和刘亮佐9月10日在台北补办婚宴，婚宴上很多宾客都是圈中明星，修杰楷和贾静雯带着爱女步步亮相，可能是因为行程太密集，一代网红不敌疲劳进入昏迷状态，由老爸修杰楷抱着进场，步步睡得香甜，老爸单手举着他，另一只手还要凹造型，星爸果然不容易做。旁边的妈妈贾静雯微笑面对镜头，这一刻她负责的任务就是貌美如花。另外杨明威、方志友也带着爱女没有出席好友的婚宴，事后他在傍晚与 Instagram 上分享的照片中，没有和步步手牵着手一起走在红毯上，姐妹俩感情似乎相当要好，还穿着相似的闺蜜装，白色连衣裙，画面被赞十分 Q 萌，融化众人的心。